耶和华啊，求你禁止我的口，把守我的嘴。诗篇141篇3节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我来到你面前，向你完全敞开。你看见我被仇敌攻击、试探，内心充满苦楚，几乎快要埋怨神。主啊，求你禁止我的口，把守我的嘴，好叫我口中说出的每一句话都能讨你喜悦。求你帮助我持守对神的信心，不落入仇敌的圈套。我宣告，我的眼目要专心定睛在主身上，我的口不犯罪，心也不偏向邪恶，因为我相信上帝必有公义的审判。愿我的祷告如香陈列在主面前，愿上帝美好的旨意显明在我身上。奉耶稣的名祷告，阿门。